所以说，蒙坚乐在治疗肥胖性以及呼吸中止症，不论是他的年龄、性别、种族，他的 HI 都有达到显著的下降。糖尿病前期、第二型糖尿病、阻塞性呼吸中止症或是其他心血管疾病等。那第二个部分就是，如果你患有中度到重度的阻塞性呼吸中止症，而且你的身体质量指数 BMI 大于30，那就可以使用这个药物来改善您的睡眠呼吸中止的严重程度。